大家好，我是藤真。底下这一台是微星的 GS606QD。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规格。CPU i7-6700HQ， 机体16G。直接切到这个我们在烧机的画面。这台呢，客户小朋友不小心撞到机器，然后他觉得风扇怪怪的，然后有异音，然后他想要请我帮他整理看看，然后拆机确认看里面到底有没有撞坏掉的地方，或者是零件掉了，还是没有在零件应该放置的位置。好，那藤真就将它做清洁保养，顺便查看里面到底有没有一些被撞见的东西哈。那拆机之后呢，是有看到一些毛发有卡在散热器上面，然后呢，灰尘应该算是毛絮大概堵了一些而已啊。如果以散热出口这样子10等份，大概堵了2/10。最主要的话，这个原厂的散热膏有偏硬了，所以也会影响散热。所以我们在做清洁保养的时候呢，顺便帮客户端确认他撞到是不是有问题，是没有问题的。然后我们热机到现在也没有听到风扇异音哦。主要我们热机，我们看一下现在的温度哦，这个已经15分钟了。室温的话26.5度哦。我们看一下曲线，最高温已来到84度。刚刚没有讲哦，它显卡独显示 GTX 965M。好，我们再看一下客户端的 CPU 温度，最高温呢是71度。我由华为 Monitor 来看温度，Monitor 的独显侦测到的数据也是84度。曲线已经走平了，所以温度大概就这样子。如果你有类似的案例，就是不小心撞见，还是怎么了，最好确认一下，确认总比没确认好。也有些执意一直使用的话，有些反而会造成不必要的故障。呼吁大家。然后，好，也差不多了。今天就处理2件 GS60，也就是未来还会更多哈。夏天也快到了，然后机器发烫的会更明显。薄型机呢 ，GS 就是薄型机。薄型机，那以微星来讲，它的进气口很大很多，所以相对的灰尘会更多。曾经之前有一位客户呢，他是营造公司使用的，
笔电了，它那个落成真的是感觉就好像在战争一样。在沙漠战争都是沙子，非常的多。然后他也自己觉得用得很烫，所以也有找藤真来整理哈。那也有另外一个用户呢，我说一下哈，就是人家的经验我们可以参考。他家里是使用空气清净机，空气清净机。然后我就发现，我也是帮他做保养。那我就发现他，客户端的那个落尘很少。我就问他说，你使用环境是怎样？几乎没什么落尘。然后一问才知道，他有装空气清净机。这可以验证哈，当然牌子也有关系啊，只是呢，有使用跟没使用，以这个个案来讲，它确实发挥它的功效。因为 GS 系列是很容易吸灰尘的，当然它用空气清净机的话，就是空气清净机在帮它过滤灰尘。所以或许你如果有在使用空气清净机的朋友，你也可以留意一下，你的机器的灰尘数量相对的会变少，你整理的时间可能就可以拉长，这也相对的啦。除非说散热膏已经干掉了，但是原则上有装空气清净机的会比没装空气清净机的耐久度再高一些，需要整理的时间再拉长一点。OK， 以上是藤真的一个分享，谢谢，拜拜。